歌都唱 OK， 就是流行歌，然后很经典的爵士 Jazz Standard， 然后那个通常就是比较冷门的歌曲，我们都交给我们的就是很非常音乐 sense 非常独立一点的，然后。声音还好吗？因为我们在上面听不会太糊吗？我们在这里听有点像在隧道潜水的那个声音，下面听 OK 那就没事，好，就是也蛮好玩的，也可以 OK。 好，那哎，嗨，接下来这一首是一首 Jazz Standard， 是 My Funny Valentine， 不过我们有改编，就是变成 My Awkward Valentine。然后其实蛮好笑，我现在就是驻唱的时候，我只要唱这首，我歌词都会唱错。都会。对 ，sorry。在西元节变成我的尴尬期。我的尴尬期。尴尬期。Yeah.